34岁嘅蒋嘉文上个月同电视高层男朋友周永基喺日本轻井泽举行婚礼，而原来两个人一早已经到澳洲悉尼秘密注册。有悉尼注册证婚官今日分享多张蒋嘉文同老公周永基注册嗰阵嘅相，并且大爆两个人嘅爱情故事，话佢哋喺香港工作嗰阵认识，喺佢哋长达10年嘅友谊当中都得到咗真爱。周永基喺悉尼毕业，将蒋嘉文带到呢座令人难忘嘅城市，并作为佢哋婚礼之旅嘅目的地之一，对佢哋嚟讲特别具有意义。蒋嘉文亦都承认九月中喺澳洲结婚，拎证做人妻。蒋嘉文话：当时我已经喊到变猪头。